这个处方呢，现在讲到的麦门冬汤，用的非常的多，好，我们用的非常的多。这个有一天呢、我的会计师来，一进来，好，我讲完了，开出来的麦门冬汤，好，因为这个很熟吧，他的所有的病都是我看的，所以他会怎么样，我很清楚啊，好。讲不出话来，所以你那个如果突然唱歌沙哑声音，好，那你没有像 Russ Stewart 那么迷人，对不对？那声音很沙哑，麦门冬汤，好，吃下去声音就恢复了，好，所以它是火气上逆，咽喉不利，好，止逆下气者，麦门冬汤。所以这个麦门冬汤呢，完全是好去热，好祛痰去热。你看看，麦门冬、人参、甘草、半夏、粳米，还有大枣，这个麦门冬又叫做专治干咳。好，干的咳嗽，咳嗽没有痰，同时呢失音，好，声音没有了，啊，咳嗽也没有痰，麦门冬汤。所以你看哈，咳嗽如果是白痰、清痰，我们知道甘草干姜汤，因为它肺里面太冷了，对不对？肺里面太热了，我们有这个皂荚丸啊，或者是看它是肺气肿啊，或者怎么样的。那这个是干咳，里面没有东西，好，干的肺里面是津液不足，同时会失音。所以我那个会计师一进来，因为我知道他是情形，他我就麦门冬汤就开完了。第二个好，我就故意说 next， 他说那么快啊？我说对啊，我已经结束了。他说我还没有告诉你，我说我已经知道了。好，很熟的朋友是这样子。平常哈我们不可以这样做，病人的话会觉得说你不关心他嘛。好，怎么脉都不摸一下，对不对？我进来还没讲话，我根本还没讲话，你已经结束了。所以病人说我还没有开始，你结束，对不对？这个其实中医望一看就知道。那还是要听他耐心的听他讲完，听他讲了20分钟还是麦门冬汤，好，对啊，也不会改变的哈，那个因为就是麦门冬汤嘛，好，这个呢处方用的很多的地方呢，好，就是老年人，那老人哈很奇怪，老年人大概气血两虚，常常干咳，好，或者是训那个孙子哈，好，那反正就是干咳，老人用的很多，好，干咳。好，那这个咽喉不利呢，还包含了食道癌，吞不下东西，也可以用麦门冬汤，效果也是很不错哈，效果。那好像这个食道癌好像有东西梗到喉咙里面嘛，好，火气上逆，用麦门冬汤，好，用途很多。妇女呢，有一个地方一定会用到麦门冬汤，怀孕的中间呢，产生咳嗽，好，我现在告诉你，怀孕中间咳嗽的时候，麦门冬汤。所以你只要看那个太太进来，挺个大肚子，对不对？咳嗽，你看完了，麦门冬汤给她就好了。好，因为为什么是这样子？因为怀孕的妇女呢，绝大多数都是里热，好，都会有里热。好，你如果是里寒的话，你根本不会怀孕了，2、3个月或者是流掉、半产漏下，对不对？好，一定是热症。好，那麦门冬汤，好，一听麦门冬汤就好了。好，还有呢，过去我们在治疗肺结核 TB 的时候，一般来说西医讲的 TB 也是火气上逆哈，麦门冬汤症。好，大家都要记得呢，干咳就是了。好，好。那过去临床上面呢，病人哈很多的案例可以看到，这个肺结核病人已经到后来快死掉了，好，麦门冬汤也可以救回来。好，所以麦门冬汤是治疗肺结核最好使用的一个处方，就是干咳，好，火气上逆，舌头都是黄的，好，好，东西也吞不下去，好，气一直逆在里面，好，是过去治疗，好，中医治疗这个，好，这个肺结核最好用的处方，好，你看这6味药，好，一水1斗，比如煮成6升就6碗，温服1升，日3，晚上吃1次，对不对？所以，好。这个一天可以吃4次，好，这没有关系，好，大剂的用。